的迟钝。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。莎士比亚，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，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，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。莎士比亚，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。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。莎士比亚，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，就被他们高声夸奖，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。莎士比亚，志向不过是自己的努力，生气勃勃地降生，但却很难成长。莎士比亚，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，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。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，上士问行情。莎士比亚，春光不自留，莫怪东风恶。莎士比亚，女人，你的名字是弱者。莎士比亚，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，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。莎士比亚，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。莎士比亚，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。莎士比亚，真正勇敢的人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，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，用其是宁忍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破。莎士比亚，多听少说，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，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。莎士比亚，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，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，否则等于没用。莎士比亚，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，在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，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，谁生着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，总不要请别人代劳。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，在她的魔力之下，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。莎士比亚，世间的任何事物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。一艘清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，多么像一个娇小的少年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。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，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，船帆也变成了百节的破纳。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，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。莎士比亚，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。莎士比亚，一个本领超群的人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成，才能够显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。莎士比亚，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，名誉是一个的外貌。莎士比亚，世界上有一种人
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清如止水的神气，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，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，思想渊博。他们的神气之间好像说，我的说话都是纶音天语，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，不许有一头狗乱叫。我看透这一种人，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博得了智慧的名声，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，要是他们说起话来，听见的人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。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，莎士比亚凭着日归上前思的阴影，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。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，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德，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气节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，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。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，生命是时间的弄人。莎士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鲸鲵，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供顶足美味的鱼虾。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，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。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就像翻腾的浊水，纵使口干舌燥也不愿啜饮一口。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，莎士比亚无论男人女人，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切身的珍宝。谁偷窃我的钱囊？不过偷窃到一些废物，一些虚无的幻值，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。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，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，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。莎士比亚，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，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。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上天生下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，不是照亮自己，而是普照世界。因为我们的德行倘不能推及他人，那就等于没有一样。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人类的营养品，莎士比亚爱情的鲜艳的容色和热烈的心也会因困苦而起了变化。莎士比亚最恶劣的事态总有一天告一段落，或者逐渐恢复原状。莎士比亚生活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没有阳光；智慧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，那就不是真的爱情。莎士比亚宁愿做一朵篱下的野花，不愿做一朵受恩惠的蔷薇。
与其逢迎献美，偷取别人的欢心，无名被众人所鄙弃。莎士比亚任何恶德的外表也都附着若干美德的标志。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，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，它能使一切恐惧、震惊和痛苦在身受时化作甜蜜。莎士比亚不如意的婚姻好比是座地狱，一辈子鸡争鹅斗，不得安生。相反的，选到一个称心如意的配偶，就能百年协和，幸福无穷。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，可是不要过分狭隘。莎士比亚如果一年到头如假日，岂不像连日工作那样疲乏？莎士比亚若是一个人的思想不能比飞鸟上升的更高，那就是一种卑微不足道的思想。莎士比亚无论一个人的天赋如何优异，外表或内心如何美好，也必须在他的德性的光辉照耀到他人身上发生了热力。再有感受他的热力的人把那热力反射到自己身上的时候，才能体会到它本身的价值。莎士比亚富贵固然和友谊的好坏无关，但是贫穷却最能考验朋友增爱分明的真假。莎士比亚不速之客是在告辞以后才最受欢迎。莎士比亚无言的纯洁的天真，往往比说话更能打动人心。莎士比亚与其做愚蠢的聪明人，不如做聪明的愚人。莎士比亚闪光的东西并不都是金子，动听的语言并不都是豪华。莎士比亚华夏再富丽堂皇，也只是坟上楼阁。莎士比亚明智的人绝不坐下来为失败而哀嚎，他们一定乐观地寻找办法来加以挽救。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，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，把巨富的财产荡毁，可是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配的神明。莎士比亚黑夜使眼睛失去它的作用，但却使耳朵的听觉更为灵敏。它虽然妨碍了视觉的活动，却给予了听觉加倍的补偿。莎士比亚自有戏剧以来，他的目的始终是反莎士比亚，充实思想不在于言语的富丽。莎士比亚在时间的大钟上只有两个字，现在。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，冗长是肤浅的早逝。莎士比亚千万人的失败都有是失败在做事不彻底，往往做到离成功上差一步就终止不做了。莎士比亚情欲犹如炭火，必须使它冷却，否则那烈火会把心儿烧焦。莎士比亚对自己不信任，还会信任什么真理？
莎士比亚心中充满旋律，能渗透到人们的心灵。莎士比亚，我的言语高高飞起，我的思想滞留地下。没有思想的言语永远不会上升天界。莎士比亚美貌和智慧很少结合在一起。莎士比亚让我指点20个人做人的道理。倒还容易，可是要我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，奉行自己的教训，就没那么简单啦。莎士比亚不要想到什么就说什么，凡事必须三思而行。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，堕落的子孙可以把危险的门第败坏，把巨富的财产当毁，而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朽的神明。莎士比亚人若神经紧张，说东道西，就会犹豫不定，反把事情耽误了。耽误的结果是叫人丧志气连，寸步难移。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，但不要狭腻。莎士比亚起先的冷淡将会使以后的恋爱更加热烈。莎士比亚如果要别人成醒，首先要自己成醒。莎士比亚当命运突然改变了心肠，把他的宠儿一脚踢下山坡的时候，那些攀龙附凤之徒，本也跟在他后面匍匐披行的，这时候便冷眼看他跌落，没有一个人做他患难中的同伴。莎士比亚才忍藏着锋利的牙齿。莎士比亚终曾因为努力的狂妄而变得毫无价值。莎士比亚人生就像是一匹用善恶的丝线交错成的布，我们的善行必须受我们过去过失的鞭挞，才不会过分趾高气扬。我们的罪恶又赖我们的善行把它们掩盖，才不会完全绝望。莎士比亚，我可以教训20个人，吩咐他们应该做些什么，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，履行我自己的教训，我就要敬谢不敏了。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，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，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装傻的好也是要靠才情的，他必须窥伺被他所取笑的人们的心情，了解他们的身份，还得看准了时机，然后像窥伺田野前每一只鸟雀的野鹰一样，每个机会都不放松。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。莎士比亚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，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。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是转瞬即逝的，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有一颗美好的灵魂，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。
莎士比亚，万事总居首，权力派，不能代问良心。莎士比亚爱和看相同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。莎士比亚一套衣服、一顶帽子的是像时髦不时髦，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。莎士比亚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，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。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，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，我荒废了时间，时间便把我荒废了。莎士比亚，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，恋人的眼中有他进化了的火星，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，他又是最智慧的疯狂，更喉的苦味，吃不到嘴的蜜糖。莎士比亚，青春是块原料，迟早要制作成型。莎士比亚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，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。莎士比亚若有汗烟，其实岂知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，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人的一生是短的，但如果卑劣抵过这短短的一生，就太长了。莎士比亚，您的花言巧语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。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总是摆出一副老莎士比亚，爱情不过是一种风。莎士比亚，报复不是勇敢，忍受才是勇敢。莎士比亚，自古红颜多薄命。莎士比亚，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，多么高贵的灵性，多么伟大的力漂亮，多么优美的仪表，多么文雅的举动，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，在智慧上多么像一个天神，宇宙的精华，万物的灵长。莎士比亚漂亮的阐发给俊俏的脸蛋平添光彩。莎士比亚直到再找不到对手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。莎士比亚人生苦短，若虚度年华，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。莎士比亚酒时尚得来的朋友，等到酒尽樽空，转眼成为路人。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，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。莎士比亚，爱情不是花印下的甜言，不是桃花园中的蜜语，不是青年的眼泪，更不是死硬的强迫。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。莎士比亚，天色越是晴朗空明，越显得浮云的浑浊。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？把玫瑰花叫做别的名称，它还是照样芳香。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。莎士比亚音乐有一种魅力，可以感化人心，像闪
也可以诱人走上堕落之路。莎士比亚，谁想要马高山夷为平地？当一座山推倒以后，另一座山又已经堆了起来。莎士比亚毒药有时也能治病。莎士比亚从各方面对习俗的质疑，是每一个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。真诚的爱情永不是走一条平坦的道路的。莎士比亚没有力量的意志，就如同假装士兵的莎士比亚生命的短促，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遥远的后世。莎士比亚时间正像一个趋炎附势的主人，对于一个临去的客人不过和他略微握握手，对于一个新来的客人却伸开了两臂，飞也似的过去抱住他。欢迎是永远含笑的，告别总是带着叹息。莎士比亚不应当急于求成，应当去熟悉自己的研究对象，锲而不舍，时间会成全一切。凡事开始最难，然而更难的是何以善终。莎士比亚大牌有改案，热烈的爱却没有边界。莎士比亚，我们宁愿重用一个活跃的侏儒，不要一个贪睡的巨人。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统，莎士比亚爱和叹相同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。莎士比亚，假如我必须死，我会把黑暗当作新娘，把她拥抱在我的怀里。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。莎士比亚血液中的火焰一燃烧起来，最坚强的誓言也就等于草杆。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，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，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，白糖上面浇蜂蜜，蜂蜜上面盖白糖。莎士比亚心灵的伟大表现的并不明显，因为莎士比亚尿泡虽大无精，平陀虽小压千金。莎士比亚有德的富人，即使容貌丑陋，也是家庭的装饰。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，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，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演戏就好像总是那三个人丈夫。莎士比亚竟由爱早还是爱逐进天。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。莎士比亚爱和叹相同，烧起来得设法叫他冷却，让他任意着，那他就要把一颗心烧焦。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，可是热情激动起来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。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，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樊篱。
莎士比亚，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，就可以知道他们的感情已经衰落。莎士比亚生命短促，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辽远的后世。莎士比亚不要指着月亮起誓，它是变化无常的，每个月都盈亏圆缺。你要是指着它起誓，也许你的爱情也像它一样的无常。莎士比亚最深刻的真理是最简单和最朴素。莎士比亚，朋友间必须患难相济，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。莎士比亚，人世间的和光荣往往产生在罪恶之中，为了身外的福名牺牲自己的良心。莎士比亚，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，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。莎士比亚正像太阳会从乌云中探出头来一样，不依粗浮，可以格外显出一个人的正直。莎士比亚，谁告诉我真话，即使他的话里藏着死亡，我也会像听人家恭维我一样听着他。莎士比亚，一切礼仪都是为了文饰，那些虚应不是的行为，言不由衷的欢迎，出尔反尔的殷勤而设立的。如果有真实的友谊，这些虚伪的形式就该一律摒弃。莎士比亚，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责罚更痛苦的，也没有比不是他更快乐的事了。莎士比亚，宅门八字朝南开，有理无钱莫进来。莎士比亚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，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。莎士比亚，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丽精致，会把平行线刻上美人的额角，会吃掉稀世珍宝，天生丽质，什么都逃不过他横扫的镰刀。莎士比亚，英雄失时把头低，凤凰落甲不如鸡。莎士比亚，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心。莎士比亚，有力的理由造成有力的行动。莎士比亚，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。莎士比亚，抛弃时间的人，时间抛弃他。莎士比亚，在紧张的行动中间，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。莎士比亚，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，他们害怕强有力者，借他来做旁塞。莎士比亚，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。莎士比亚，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，那就不是真的爱情。莎士比亚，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礼物总是可取的。莎士比亚，有德必有勇，正直的人绝不胆怯。莎士比亚，情为无价宝，慎为护身术。莎士比亚，有德必有勇，正直的人绝不胆怯。莎士比亚，唯见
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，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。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，他便不再回顾那梯子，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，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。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，人往往不知退而求其次。莎士比亚和狐狸打交道，你必须比他更有心。莎士比亚生平富足的盛世突然养成一匹懦夫，困苦永远是坚强之母。莎士比亚强有力的理由产生强有力的行动，莎士比亚熄灭吧，熄灭吧，瞬间的灯火。人生只不过是行走着的影子，莎士比亚要是在我们的生命之中，理智和情欲不能保持平衡，我们血肉的邪心就会引导我们到一个荒唐的结局。可是我们有的是理智，可以冲淡我们汹涌的热情，肉体的刺激和奔放的淫欲。莎士比亚虽然全世是一头不直的熊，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。莎士比亚好酒无需招牌，莎士比亚有很多良友，剩余有很多财富。莎士比亚无数人世的变化孕育在时间的胚胎里，莎士比亚老实人从来不吃亏，莎士比亚为的之前是请求，记得之后是命令。莎士比亚爱情的野心使人备受痛苦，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，等到酒尽樽空，转眼成为路人。一片冬天的乌云刚刚出现，这二飞虫们早就躲得不知去向了。莎士比亚不管饕餮的时间怎样吞噬这一切，我们要在这一席尚存的时候努力博取我们的声誉，使时间的镰刀不能伤害我们。莎士比亚不良的习惯会随时阻碍你走向成名获利和享乐的路上去。莎士比亚傻瓜的迟钝是才子的磨刀石，莎士比亚我们一个指头痛疼的时候，全身都会觉得难受。莎士比亚善恶的区别在于行为的本身，不在于地位的有无。莎士比亚金钱是个好兵士，有了它就可以使人勇气百倍。莎士比亚愚人的蠢事算不得稀奇，聪明人的蠢事才叫人笑痛肚皮，因为他用全副的本领证明了自己的愚笨。莎士比亚诡计需要伪装，真理喜欢阳光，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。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，莎士比亚爱你自己要爱在最后，真爱那些恨你的人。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略多的好处，在你的右手里永远举着温顺的和平之，免得嫉妒之徒说闲话。
做人要公正，不要怕。你所要达到的一切目的，应该是你的国家、上帝和真理所要达到的目的。莎士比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一倍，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两句话一样。莎士比亚轻浮和虚荣是一个不知足的贪食者，他在吞噬一切之后，结果必然牺牲在自己的贪欲之下。莎士比亚老实人就是傻瓜，虽然一片好心，莎士比亚谣言是一只凭着推测、猜疑和臆度吹响的笛子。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，冗长是否显得早是莎士比亚为失策找理由，反而是该失策更明显。莎士比亚提起那个怪物，虽然是魔鬼，会昏掉一切的羞耻心，也会做天使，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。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。莎士比亚红衣的太阳照着他的宫殿，也不曾比了我们的草屋。日光是一视同仁的，莎士比亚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更多的好处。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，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，结果总是在骄傲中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。莎士比亚任何大人物的伤势，无论是国王的冠冕、受政的宝剑、大将的琼标，或是法官的礼服，都比不上仁慈那样更能衬托出他们的庄严高贵。莎士比亚什么地位、什么面子、多少余人为了你这虚伪的外表而顶？然而生为莎士比亚，老实说，毕竟有许多大人物尽管口头上拼命讨好平民，心里却一点也不喜欢他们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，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别人的身上，他就等于一无所有。也只有在把才能发展出去以后所博得的赞美声中，才可以认识他本身的价值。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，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，他能使一切恐惧、震惊和痛苦在伸手时化作甜蜜。莎士比亚没有什么事是好的或坏的，但思想却使其中有所不同。莎士比亚人生就像于短重复叙述的故事一般，可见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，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。莎士比亚被认为是诚实的人都会感到心里有莎士比亚，你的舌头就像一匹快马，它奔得太快，会把力气都奔完了。莎士比亚放弃时间的人，时间也放弃他。莎士比亚命运如娼妓，听见遭遗弃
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，那就不是真的爱情。莎士比亚生命在发展中得到延长，因为思想莎士比亚两个人骑一匹马，总有一个人在后面。莎士比亚要是不能把握时机，就要终身蹭蹭，一事无成。莎士比亚传播思想，无损于思想的传播者。莎士比亚，我们所要做的事，应该一想到就做，因为人的想法是会变化的。有多少舌头，多少手，多少意外，就会有多少忧郁，多少迟延。莎士比亚，你写诗句，和他交换着爱情的纪念物。在月夜，他的窗前，你用做作的声调唱着假作多情的诗篇。你用头发编成的外环指节，虚华的事物，琐碎的玩具，花束糖果，这些可以强烈地骗有一个稚嫩的少女之心的性质来偷得她的情。你用诡计盗取了她的心。莎士比亚，我们粗心的错误，往往不知看重我们自己所有的可贵的事物，直至丧失了他们以后，方始认识他们的真相。我们的无理的增嫌，往往伤害了我们的朋友，然后再在他们的坟墓之前追凶哀泣。莎士比亚，浪子挥霍的是他的祖业。才女葬送莎士比亚，虽然权力是一头不值的熊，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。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上天升上我们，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，不是照亮自己，而是普照世界。因为我们的德行尚不能推及他人，那就等于没有一样。莎士比亚无瑕的名誉是世间最纯粹的珍珠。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，行为才是忠心的最好说明。莎士比亚无数人的失败，都是失败于做事情不彻底，往往做到一成功只差一步就停下来。莎士比亚，女人是用耳朵恋爱的，而男人如果会产生爱情的话，却是用眼睛来恋爱。莎士比亚，时间是审查一切罪犯的最老练的法官。莎士比亚俏皮话就像练剑用的钝刀猴子，怎样使也伤不了人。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是患难相济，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。莎士比亚志愿不过是记忆的努力，总是有始无终，虎头蛇尾，像未熟些果子密布树梢，一朝红烂就会离去枝条。莎士比亚一个人看不见自己的鼻子，教堂屋顶上的风景标变幻莫测。莎士比亚适当的悲衰可以表示感情的深切，
过度的伤心却可以证明智慧的欠缺。莎士比亚，恶人的友谊一下子就会变成恐惧，恐惧会引起彼此憎恨，憎恨的结果总有一方或双方得到就有应得的死亡或祸根。莎士比亚，谦虚是最高的克己功夫。莎士比亚，欺人的期望是一个命人，一个时刻，当死神将要温柔地替人解除生命的羁绊的时候，虚伪的希望却拉住他的手，使人在困苦之中苟延残喘。莎士比亚，尤其是小孩子的工作。莎士比亚，社会建筑在实力上头，所以实力变莎士比亚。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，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。莎士比亚，一个人思虑太多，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。莎士比亚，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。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，莎士比亚必有忍，春乃有己，有容德乃大。莎士比亚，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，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，他就等于一无所有。莎士比亚，皇上就跟我一样，也是一个人罢了，一朵紫罗兰花，而他闻起来跟我闻起来还不是一样。他头上和我头上和顶着一方天，他也不过用眼睛来看，耳朵来听啊。把一切容钱丢开，还他一个赤裸裸的本相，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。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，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，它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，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。莎士比亚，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平上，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平衡，另一边情欲的平衡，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。莎士比亚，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。莎士比亚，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，会在美人的额上绝深沟浅槽，会吃掉稀世之珍，天生丽质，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。莎士比亚，衣服新的好，朋友旧的好。莎士比亚，一个人思虑太多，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。莎士比亚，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，勇倔强若至于前不跳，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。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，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时候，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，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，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。莎士比亚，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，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。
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而使人变胆怯，想做小偷，害怕谴责，想谩骂重伤，又怕斥责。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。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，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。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，因为谁是那样刚强，能够不受诱惑呢？莎士比亚先言蹉跎，来日不多。二十里书，醒来问我，衰草枯杨，新春一朵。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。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家剧作者，名演一名英国培根。莎士比亚宴